国殇墓园是为第二次世界大战时期滇西战役的抗日英烈建造的烈士陵园。国殇墓园坐落在中国云南省腾冲来凤山北麓，建于1945年6月，面积10000多平方米。国殇墓园中埋葬着3300多名中国远征军烈士。忠烈祠为国殇墓园的中心建筑，是供奉抗战阵亡将士英灵的殿堂。忠烈祠中悬挂着孙中山先生的照片，这是总理遗嘱的碑刻。这是阵亡将士的英名碑刻。滇西战役牺牲的抗日将士共计8000余名，由于多种原因和许多人的姓名无法落实，因此在国殇墓园的烈士名单中只有3346名远征军将士和14名盟军官兵。国殇墓园忠烈祠两侧的厢房是抗战历史展览馆，展览馆中陈列着许多珍贵的历史照片和历史文物。国殇墓园忠烈祠后面的小山坡是抗日阵亡将士的墓地。第二次世界大战时期，珍珠港事变后，日本侵略军于1942年4月攻占缅甸全境，截断了盟国援华抗战的物资运输大动脉滇缅公路。5月3日，日军由缅甸侵入中国，占领了腾冲等怒江以西的大片国土。1944年5月，为了配合中国驻印部队和盟军收复缅甸北部、建设中印公路的战斗，中国远征军于5月10日发起了滇西战役。左翼军第20集团军以6个师的兵力强渡怒江，仰攻高黎贡山，逐步收复腾冲领土，将日寇压缩在县城之内。接着又以4个师的兵力在盟军配合下血战45天，将日寇全部歼灭。收复腾冲的战役共经历大小战斗40余次，击毙敌军官兵6000余名，创造了抗日战争中全歼日军的战役。在收复腾冲的战役中，远征军阵亡将士8000余名，美国盟军阵亡官兵14名。有着近500年历史的腾冲明代石城也全部毁于战火。人民为了消灭日本侵略者付出了很大的代价。腾冲光复后，在云贵监察使李根源先生倡导下，有政府拨款和腾冲人士捐资捐地，为抗战阵亡将士建造了纪念陵园，以寄托腾冲人民永远的哀思。这就是国殇墓园。国殇墓园作为历史的见证，记载了抗日战争时期中国人民和盟军官兵为了正义与和平英勇战斗、壮烈牺牲的悲壮历史，同时它也表明了正义终将要战胜邪恶的伟大真理。